生活在社会角落的独居长者没有子女，膝下承欢。慈济之工把爱带进巷弄，带到家里。嗨，陈先生，啊，给爸喂。吃水果啊，无烦无恼啦。无啦，水果较嫩，你食较有法。嘿，较嫩。嘿，啊，讲苹果，讲你讲食无法。父亲节要到了，志工挂记长者，不忘陪伴庆祝。祝你爸爸节快乐，爸爸节快乐，爸爸节快乐，生日快乐！大家都相约啊，来帮这伯伯庆祝爸爸节，让他觉得爸爸节很快乐，也不让他有一点温馨，不会让他觉得寂寞。七十五岁的陈先生租住公寓，一度生活困顿，志工帮忙解决问题，老人家逐渐身心开朗。我给你几个人，我还有老几位啊，老太郎兄妹，哎，太郎兄妹，啊，有这兄妹来跟你关心嘛，真欢喜的代志，对不？哎呀，春节来，我就欢喜啊。感受到人情温暖，陈先生也想把这份祝福再传出去。就是身体健康啊，爸爸节快乐！大爱新闻，这是美智工郑博仁台北报道。